2024年2月11日星期天，圣尊莲生活佛在美国彩虹雷藏寺主持弥勒菩萨的护摩法会。因为这是大年初二，那初一是他的圣诞，所以在初二就做了这个法会。而且呢，法会上师尊开示了什么叫做真空，什么叫妙有。然后法会结束之后，师尊一一的为大众来做弥勒菩萨的赐福灌顶，让我们在大年初二的新春充满着喜气洋洋，大家福慧增长。Yeah.
Amen.